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应验牧师。4月16日，当我无助时，就来祷告吧。我们今天要读的经文记载在约伯记22章。RPG 我们要祷告的经文记载在诗篇19篇12到14节。谁能看见自己的过错呢？求你宽恕我无意的过失，求你使我不至于故意犯罪，不容许罪恶支配我，这样我就能成为无可指责的人，免犯悖逆重罪。上主我的避难所，我的救赎主啊，愿我的言语，我的心思都蒙你悦纳。今天我们的经文持续要来看约伯他如何来面对这种情况。什么情况呢？就是我们其实从今天开始22章一直到27章，就是约伯的朋友最后一次辩论。而在这一次的辩论当中除了以利法照常发言之外另外2位几乎放弃了比勒达也短短的说了几句说法也是不想讲了现在我们先来听听以利法他怎么说他一开始第3轮回的对话他说：人岂能使神有益呢？智慧人但能有益于己吗？现在中文译本是这样讲，我们会更清楚人对上帝有什么用处呢？即使是最有智慧的人，对上帝有好处吗？你的为人公义，岂能叫全能者喜悦呢？你行为完全，岂能使他得益吗？上帝不因你敬畏他而责备你、审判你，不是因为你罪孽深重，是因为你罪恶多端。你为着要兄弟还清欠款，你剥光了他的衣服，使他赤身露体。口渴的人你不给他水喝，饥饿的人你不给他饭吃。你利用你的势力和地位占有了所有的土地。这些指控我们持续如果一起看下去如果我今天是约伯的话有够气有够气简直是诬告诬告。那我们想我们怎么样子来面对叶牧师这个相信我们都有面对过这样子的情况，好像他是一个这世上的人觉得非常的被看重的人但他对你却是指控的我们看到最后他说你一切的工作都会成功，你走的路一定有亮光照耀。上帝要打倒骄傲的人，拯救谦卑的人。你无辜他便救你，你行为正直他就援助你。还是讲那句话27节他说你向他祷告向神祷告，他会答应你的祈求他也要还你的许的愿你许什么愿？就是我们刚刚读的那些意思就是在于指控这一位约伯你没有常常信赖全能者。26节知道上帝是你喜乐的源头。哎呀，亲爱弟兄姐妹，讲到这句，音乐牧师真的是这个要反省再反省如果音乐牧师有得罪你，曾经用这样来说你，求主来赦免我，也恳求你原谅我。没有一个人有办法这样说我们看到今天就是他的朋友这样说，就是你不是够信赖的，你没有以上帝的喜乐为喜乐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谦卑，我们只能说主我们真的不知道，唯有你，恳求你来安慰引导。那我们能做什么呢？我们总不能在那边看到人家受苦，只有一句耸耸肩说我无法给你什么安慰，我不知道，我无能，
只有这位全能的上帝能帮助你。我想我们读约伯记不是这样子，好像怕犯错到最后变成这样没有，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位神他要我们亲自与那受苦的人同受苦啊，但我们又很怕犯错，是吗？我们读了这个约伯记以后，大家都很谨慎啊。我想我们恳求神来帮助我们啊，神是愿意要帮助我们，使我们能够打开我们的眼睛，使我们真知道这位神啊。所以我们恳求神，神也这个时候他有呼声，要我们脱下取悦别人的面具，他是我们喜乐的源头，不需要为每个人的情绪、想法和行为负责。我们不是救赎主，他才是救赎主。不要怪罪别人，不要说都是你啦，我才不会怎样怎样。尊重主造我们的独特性，不要想成为别人期待的人，但我们仍要为自己负责任。犹豫、懒散、惧怕将使我们失去行真理的能力。所以好不好，我们真实到神的面前，恳求神帮助我们。昨天我们讲到蔡茂堂牧师的父亲过世，其实我们回说他读大学的时候，其实他考医学院第1年他就考上，他考上是私立的，但他家真的没有钱让他读私立的医学院医学系，于是他就没有读，他决定重考一次，也不可能去补习啊，因为他家就没有钱让他去读医学院医学系的，怎么有钱重考呢？因为他需要读公立的大学，他在家自己读，而他也想一边读一边找时间找机会可以攻读，所以他家正好在彰化基督教医院旁边，只要有人进太平间需要去扛尸体的遗体的，他就赶快去，因为这个可以赚红包，可以赚他将来要读书的钱。1年过去，在这个1年过程中，他常常遇到在医院里面的医师，其实他们对蔡茂堂牧师是看不起的。其实蔡茂堂牧师，我们前几天也知道说，他在个性上或者是他内心其实也是很有一些想法或受伤，以至于他其实有很多心中的怨。所以他那时候在想，当他生气，当他被欺负被看不起的时候，他说有一天我一定要让你们看得起，有一天你们要知道我是谁。1年之后放榜的第一天，当他知道他考上台大医学院医学系的时候，亲爱的大家，他是不是如愿了？第1志愿而且成绩非常好。我们知道吗？他应该很高兴，是他说他高兴就那么一下下。所以他常觉得，其实当人达到那个目标，快乐是一下子，就是因为牧师常讲，快乐就快快不乐了。那一天晚上是他人生觉得最空虚啊！下个目标是什么？我就考上，我就达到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一条人生的路，很长的路。而我们也知道，从昨天我们知道这位上帝持续不断的带领。而蔡茂堂牧师上医学院的时候，谁来供应他？谁来帮助他这一条路呢？对，唯有神成为他的帮助。好不好？我们一起来默想。以利法认为，约伯一旦悔改，
神便会将福、和平、平安赐给他。我对这种的属灵定律有何感想呢？约伯是否为了得回失落的福乐而应该做出不诚实的举动，就是向神认罪呢？我的看法是如何呢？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谢谢你为我们预备一切够用的恩典，谢谢你让我们人生不虚空，让我们人生有意义，让我们知道我们定睛在你，不在身边的人。你看重我们胜过这世上一切的美好，你帮助我们。主啊，就像等一下我们要听的这首歌《天父世界》，主，谢谢你让我们在你天父世界里，我们可以向你祷告，我们也听你从这宇宙中响应的声音，星辰作乐同声，树木花草苍天碧海，诉说主你是全能者。好像罪恶得胜了，但天父你仍然作王，你是宇宙的主，万王之主，万王之王。谢谢你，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我们今天有主来帮助我们，使我们得时不得时，我们都能够喜乐，我们都能够有主的力量在我们里面哦。我们明天见。